趁着世界末日前，在我还没感染病毒，把我所知道的关于水彩与绘画的心得都留下来吧。我不喜欢打高空，不唱艺术至上的高调，我只用浅显易懂的乡民语言，让喜欢画画的大朋友、小朋友能学到真正有用的东西。现在，让我们先从焦点区的能量开始吧。焦点能量圈，我还是用围棋来举例。在还没有下字的棋盘上，是一片寂静平和的世界。一旦黑白双方开始轮流下子，棋盘上的宇宙就开始有了能量并互相角力激荡。在动笔作画之前的一张白纸，就如同这块空白的棋盘，开始加上一个点，拉一条线，涂一块颜色，画面就开始骚动起来。在白纸上持续增加变数，产生能量，同时让各方能量相互对抗或抵消，奇妙诡谲地达到既冲突又相融的和谐。这就是大内高手画家作画的过程。研究构图之前，先搞清楚什么是画面能量。简单的说，就是制造会吸引目光注意的效果。这种效果通常是来自各种属性的对比，对比越强大，能量就越扩大，形成焦点区。我们都知道，画面必须要有焦点，有主角。焦点可以有很多个，但主角通常只有一个。就算一张画出现2个主角以上，也必须是第一、第二、第三主角，论资排辈下去。换句话说，主角是若干焦点之中最重要的一个主焦点。焦点或主焦点，并非指破旧的小屋、华丽的银壶、红色的小花、帅气的男孩等单一物件题材，而是指某个区域，例如阳光下的老屋、衬住素布的银壶、绿草地上的红花、住白衫戴黑帽的少年等，具有对比性或吸引视觉的焦点区。所谓的构图，就是巧妙安排各种不同强度的焦点区、不同大小的能量圈，形成有节奏的渐强或渐弱，同时取得不对称平衡的布局。知道什么是焦点区以后，现在你必须学习2件事：如何制造焦点区，以及如何安排它们。待续。